来帮你上菜哦。谢谢。端完之后，你就先用手擦一下，就是你的围裙，然后再挖鼻孔，然后说请慢用。哎、来，请慢用，两位，两位慢用。那你说干嘛一定要吃热的？你们这些年轻人就是太好命。哎，干嘛一定要吃热的啊？你们这些年轻人就是太好命。那你们自己用哦，自己用。我那个我也不太熟悉。你不是这里的员工吗？我今天第一天上班哦。有教育训练吗？注意，你们两位，等一下要趁热吃啊，知道吗？谢谢。现在大叫，我的四位女神要用餐了。我的四位女神，可以用餐了。不好意思，阿姨们要上菜了。阿姨们，我要上菜了。怎么上来变阿姨了？不好意思，请教一下各位，你们真的敢吃吗？请教一下各位，不好意思，你们真的敢吃吗？你们有买保险吗？你们有买保险吗？什么东西？就是因为我们有鱼翅啦，就是，对，就是稍微小心一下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知道有什么菜比他们更好吃吗？那你们知道就是有什么菜比这个更好吃的吗？就是我，我也是你的菜吗？就是我，对，就是我。谢谢。好，我觉得不错，我觉得不错。要继续救他吗？要继续救他。好，赶快。来，帮你上菜哦。然后端完之后，你就先用手擦一下，就是你的围裙，然后再挖鼻孔，然后说请慢用。请慢用，两位，两位慢用。大爷，大爷说干嘛一定要吃热的？你们这些年轻人就是太好命。哎，干嘛一定要吃热的啊？你们这些年轻人就是太好命。那你们自己用哦，自己用。我那个我也不太熟悉。你不是这里的员工吗？我今天第一天上班哦。对啊，没有教育训练吗？那不会弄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站在椅子上面，趁热趁热吃哈。你看，注意，你们两位趁热吃。注意。你们两位，等一下要趁热吃啊，知道吗？大爷过去他们桌子旁边，然后说：“我看你们吃好像蛮无趣的，我来帮你们拌一下舞。”我看你们吃的就是蛮无聊的啦，所以我现在帮你们拌一下舞。对，你这样可以边看边用餐哦。Lucky， 大爷，我忽然间发觉一件事情。你们两个凭什么跟我平起平坐？而且，我忽然发现一件事情，你们两个凭什么跟我平起平坐？等一下，我饿了，可不可以跟你们一起吃？等一下，我可以跟你们一起吃吗？等熟了就可以了。但是，我一直都没吃，可不可以让我吃一口？可以啊，吃啊，吃啊。对。